网红七天的 GM 减肥法终于结束了，那大家现在看看我的脸，有没有觉得我瘦了呢？很多人呢都好奇我和维克的体重，那没人不说暗话，我们的体重呢其实就在频道名称里。不过呢，这个体重是我们刚开启这个频道时候的体重，只是这些年的确也没有什么太大的波动。那 GM 减肥法到底是什么呢？详细的内容呢，大家在网上都可以自己搜索到。简单来说呢，就是通用汽车为了让自己的员工可以减重，他在美国农业部门以及食品药品管理局的帮助下所创造的一种饮食计划。话说呢，它可以让使用者在七天减去10到15斤的体重。那它到底有没有那么神奇呢？我七天又瘦了多少呢？影片的最后我会公布我每天的体重变化以及每天的运动数据。那因为这个方法呢还是属于节食的一种，在我的分享开始之前呢，如果你是属于以下的人群，请你不要尝试：未成年人、老年人、糖尿病患者、有基础病的患者、肠胃不好的人、体虚的人。那姑娘们如果想尝试，千万要避开精气哦。正常的人也请根据自己的身体情况谨慎的开展这个饮食计划。接下去呢，我就跟大家分享，带大家看一下这七天应该吃些什么，而我又吃了些什么。今天的早饭第一天，苹果和梨。8:29，我已经喝到了9点的位置了，肚子饿了。1:49，4颗小草莓。4:30，吃它麒麟果，长得跟火龙果有点像，对吧？但是它非常的甜，还排宿便，吃下去比较健康。然后这一天呢，我就是吃了水果，喝了很多水，然后喝了一点那个没有加任何糖或者奶的黑咖啡，就一共摄入了非常非常少的卡路里，肚子是会饿的。那今天第一天的感觉呢，就是身体会比较觉得冷，然后不能做特别厉害的运动，所以我今天只是出去散步了大概20分钟。那希望明天可以继续坚持，明天是我非常不喜欢的蔬菜日，就是一天只能吃蔬菜。那我们明天再见吧，继续加油。第二天开始了，这是早饭，一小碗土豆泥，是昨天做好的土豆泥，里面放了一点盐，有点焦香味。这个是我的午餐，第二天买水煮大白菜，然后加了一勺盐和半根黄瓜，起码是咸的了。昨天吃了一天甜的，今天可以吃点咸的也不错。晚饭了，晚饭了，有西兰花和黄瓜，然后淋了一点醋、一点酱油和一点点的麻油，现在闻起来像饺子一样。第二天的健代结束了，今天只吃了蔬菜。感觉上会比昨天舒服一些，因为蔬菜可以放一些盐，然后晚上吃的西兰花我觉得它比较抗饿，不知道明天早上能减多少，因为今天的感受不如昨天那么强烈。这个是第三天的早饭，5颗草莓和1颗苹果。今天中午吃1个麒麟果和1个橙子，两个水果，甜甜的。早上喝了一杯黑咖啡，嘴巴有点苦。今天的晚餐，昨天蒸的茄子放了一点酱油和醋啊蒜什么的，然后这个就水煮西兰花，没有放其他的料。昨天晚上忘记录一个总结的视频，今天来补一下。就是昨天吃的是水果和蔬菜两种都吃，然后整体感觉下来已经不怎么饿了，因为可能就是自己的胃已经适应了这个比较少量的食物。然后我还想安利一下，这个麒麟果是真的很棒，因为有麒麟果的帮助，让我这个减重的速度有加速一些，因为它可以让我的肠胃，你懂的。今天是第四天，按照食谱上吃的话是每顿一杯奶，就是我的奶，然后香蕉，他建议是每顿两，就是一天不要超过8根，然后他那种是正常的香蕉，然后我这个是小的，这么小的，还没有我手长的这种香蕉，所以我就拿4根。午饭我这个牛奶稍微减一点量，只有一点点，大概1/3杯，然后也吃少一点香蕉。然后他其实是建议吃那种 skim， 就是没有脂肪的奶，但是我这个应该有2%的脂肪。晚餐时间到了，3个香蕉慢慢吃了它，牛奶晚一点喝。整个白天呢，我就吃了香蕉和牛奶，按照要求，但是就感觉到人不是特别舒服，就有点晕晕的，没有说特别饿，但是这个脑袋有点晕。是，然后到了晚上大概6-7点，我吃了一颗鸡蛋。今天是第五天，按照要求的话是只能吃6个番茄和大概2次，每次286克的白肉，
就是建议是可能鸡胸肉啊鱼啊这种东西。然后今天又是周末，今天和明天周六和周日都可以吃肉，我就觉得挺开心的了。第五天终于可以吃到肉了，所以我很期待。我觉得这样吃已经是我这两天吃的最好的一餐了。晚餐也是它，120克的鸡胸肉和剩下的番茄。明天是最后一天，今天是倒数第二天，第六天，耶！然后今天也是可以吃肉的，今天就吃虾肉、青口贝还有鸡蛋是早饭，就蘸一点醋。然后咖啡呢，我还是选择加了一点牛奶和一点糖，不然实在是很难入口啊。昨天吃了鸡胸肉和番茄，然后吃的挺饱的，就到晚上也没有觉得饿。和第四天香蕉牛奶那一天比，简直就是很大的一个生活质量的提升。少爷，好，焖个两三分钟就差不多了。你看虾它自己会出来水分，这样子的虾不加水它应该会很嫩。倒数第二天的午饭，今天的午饭，一颗苹果和一颗麒麟果。麒麟果又称燕窝果，真的是好东西，没有试过的应该去买来试试看。下午2点钟，我先吃五颗草莓，有一点点小饿了。晚饭煮白菜，好香啊。200克的哈密瓜。6点钟了，又饿了，再吃一碗这个白菜。七天的 GM 减肥法就结束了，现在我来公布我的初始体重。没有错，就是75公斤。红色的就是非常不好，黄色的就是有点不好，蓝色的就是没有达到。这是我在第一天减肥开始前的早上用家里的电子秤所得到的一些数据，大家可以参考看看。接下去展示每天的体重变化。所以经过了7天的努力，我的体重来到了71.5公斤，减去了接近4公斤。比较开心的是看到数据中红色和蓝色的部分都转成了绿色，这就说明我的身体离健康的标准已经越来越接近了。大家看完以后觉得这7天的成果如何呢？请给我一波鼓励吧，谢谢大家。那最后让我来做个总结。首先呢，这样的减肥方法归根结底是属于节食的一种，是靠控制卡路里的摄入来达到减重的目的。好处呢就是这样可以快速的掉秤，不过呢很难坚持，之后如果恢复正常饮食便会很快的反弹。而我做这次体验呢，就是纯属想分享给大家看看，然后大家可以结合自己的需求来决定要不要尝试。我个人呢是非常不喜欢节食的，不过 GM 减肥法这个节食的方式呢，对比其他很多像个人自己所安排的饮食有个好处，就是在这7天中起码摄入了像水果蔬菜以及蛋白质肉类各种营养，不会特别的极端的像什么只吃苹果黄瓜之类的，那样子会对我们的身体产生更不好的影响。那还有很重要的一点呢，就是在实行这个计划的同时呢，需要摄入大量的水。我每天是基本保证了3000毫升的饮用水量，然后配合上麒麟果的神奇的作用，我个人呢在排毒方面没有任何的阻碍。那7天的 GM 减肥法就分享到这里，喜欢我们的视频请不要忘记做这个这个还有这个哦。那我们下次再见。